我住的这片地方已经接近山顶，每年开春都会刮几场很夸张的大风，让我见识大自然的威力。2018年初，我的房子就被吹下来很多瓦，我不得不冒着雨，忍受着严寒，爬到屋顶去盖瓦。后来我的凉亭也被一场大风给摧毁了，放在小院的东西也经常被吹到树林里。如今我已经很小心，尽量不再把容易被风吹跑的东西放在外面了。昨天晚上大风又刮了一整夜，我的门窗就像是被人从外面用力推着，不断地发出吱呀吱呀的响声。早上起床一看，放在小院的烘笼已经没有盖子了。这里的每一场大风都是西南风，所以我猜这烘笼的盖子一定是被吹到东面的山坡下了。我向东面去找，发现院子里的垃圾桶也被吹翻了，手机架也倒了，就连铁锅也被风给吹歪了。我到了东面的山坡下，果然找到了烘笼的盖子。拿回到屋檐下，我又发现密封桶上的遮雨板也掉了下来，就连砖块和石板也没能压住，可见这风的威力是真的可怕。每一次刮大风，这大自然给我的感觉就像是疯了，难怪风字是这样的写法。从字面上理解，就是有病的疯，用它来形容人精神出问题之后的狂躁和破坏性，再形象不过了。大风之后，暴雨也下得跟大风一样急，我养的大公鸡却跑了出来。我怕它被淋坏了，趁雨小一点的时候，抱着它说了一些不该跑出来的话，就把它送回了鸡舍里。不知道它有没有听懂我的话，也不知道它会不会再飞出来。到了下午，气温也下降得像大风一样急躁。我想到昨天刚种下的生菜种子，在这么低的温度下肯定是不能发芽的，就在这行菜地插上支架，盖上塑料布，为它保暖。未来1个星期都是雨雪天气，气温也会降到0度以下。这生菜的种子还能不能发出芽，就只能听天由命了。只是不管结果如何，该做的我还是要尽全力做好。